大家好，我是小田修车。本期视频来和大家说一下咱们这个锦衣款电动车上面使用的非常多的4812的电池。这种电池的话有两种接线柱，一种是上螺式的接线柱，还有一种是需要用电烙铁、焊锡丝、焊锡膏将这个连接线给焊接在这个接线柱上面的这种接线柱。这两种接线柱，咱们的这个安装和这个后期使用过程中，哪一种电池更好一点呢？还有就是咱们在购买新车装电池，或者说后期更换电池的时候，咱们该选择哪一种接线类型的电池呢？它们之间有什么优缺点？来跟大家说一下。首先，这种的话是占主导地位的焊接式的电池。咱们在焊接这种电池的话，需要将烙铁给烧上，焊锡丝、焊锡膏，然后呢，有的甚至说要将连接线给拨开进行焊接。当然了，有的可能直接插在上面，但是这个时候你还等这个烙铁是吧？烧热之后，然后才能将这个焊锡丝给焊在上面。这个过程中啊，非常浪费时间，费时费力不讨好。有时候呢，可能你这个温度过高，或者说焊接时间过长，会导致这里面漏酸。漏酸的话，会导致你这个后期这个接线柱出现氧化，上面长很多这个白色粉末，严重的就会导致这个线路虚接，是吧？要断不断。有时候路况不是很好的时候，可能就直接一下半路上全车没电了，就是这种情况。还有的呢，可能这个腐蚀严重，这个接线柱可能断了，这两边接线柱是很容易出现断裂的。接线柱断了之后，有的人可能说了，在这里打一个孔，是吧？上一个螺丝可以继续使用，那样的话只能说应急用一下，是吧？治标不治本，你基本上断了接线柱就等于这种电池报废了。这种电池的话，就是这有这么多不好的地方，但是质量的话一般还是可以。它就是说你这个最开始的时候一定要焊接到位，然后呢，这个电池如果说没有出现漏液的情况下，多半的话不会有太大的问题。当然了，有时候你可能焊接时间过长，焊接没到位，导致里面漏液的话，那基本上是吧就很坑了。还有就是路况不是很好的时候，颠簸过程中就可能导致这个线断。接线柱断，这个也有的。接下来就是这种上螺丝的接线柱啊，这种相比这种电池的话，有可能你这组电池已经装完了，这个可能才最开始进行焊接。这种的话，直接咱们用连接线直接就把螺丝一拧上就行了，这种非常方便。大家看一下，这种和23电池一样的上螺丝的，非常方便省时。然后呢，这种电池的话，不会说出现这种线路就说在颠簸路程中断的那种情况，就说非常少。大家选择那种比较好的连接线上去的话，一般就很少说出现那种问题。还有的话，这种电池的话，一般普遍不会说出现漏酸，很少说出现漏酸的，就不会像这种一样出现这个接线柱上面长白色粉末，是吧？导致这个接线柱氧化啦，然后呢，这个上面可能这个接线柱还很容易断。有可能出现这个线路虚接这些情况，你像这种电池的话，普遍比这种电池要好一点。大家在选购这个电池或者说购买新车的时候，要看一下，如果说是这种小号的电池的话，大家看一下，尽量选择这种上螺丝的。这样的话，你安装起来的话，你用着也放心，不会说出现在行驶的过程中出现那一些是吧，各种各样那些故障。好了，这个视频就跟大家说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咱们下期再会。